当地时间3月23号，中国与意大利签署关于共同推进“一带一路”建设的谅解备忘录。新加坡国立大学东亚研究所所长郑玉年接受中新社记者专访时称，意大利加入“一带一路”建设是一个具有指标性意义的事件。郑玉年表示，意大利不仅是欧洲核心国家，也是 G7 国家。随着意大利的加入并获得实实在在的经济利好，相信越来越多的欧盟国家、G7 国家会选择加入“一带一路”建设。那么，我觉得意大利这次的很积极的加入，因为他认为这个“一带一路”是有利意大利的，他的国家的发展，符合他的国家利益的。欧盟因为实际上2007、2008年全球金融危机以后，他也遇到一个结构性的问题，所以到现在为止呢，基本上欧洲还是很一大堆麻烦，就是经济发展缺少动力。那么意大利现在认为就是说一带一路也是它的发展的一个契机，是吧？一个契机，尤其是中国的一带一路，它是强调的基础设施建设。自中国2013年提出一带一路倡议以来，国际社会不乏一些质疑。对此，朱永年认为，部分国家对一带一路倡议有所怀疑，这并不令人意外。中国对此应持开放自信的态度。那么当然，我觉得这看法他们有些人怀疑这个一带一路也是正常的，因为我是觉得我们应当持开放的态度，因为我们官方的定义就是一个 initiative， 就是个倡议，是个平台，所以倡议是中国的，但是这是一个大家的平台，所以我是觉得意大利他的这次积极的态度是个指标性的，我想越来越多国家会认同，越来越多国家会支持。2019年，一带一路建设迈入第6个年头。谈及一带一路建设6年来的表现，郑玉年指出，应该高度肯定一带一路倡议对于世界经济的积极意义。2007、2008年全球经济危机以后，大家一直没有找到一个怎么样的一个来推动全球经济发展这样一个动力。那么现在大家都认为这个一带一路，大家不过他在他的态度有好有坏，有积极有消极的，但不管怎么样，大家都说，哎，这是一个这样的一个事情，是吧？可以动一下经济的这样一个事情。所以总体上来说，我是觉得，我个人的观察，大家还是非常看好。郑玉年认为，一带一路建设也存在改进的空间。目前存在两个主要的问题，一是项目规模过大，我们走出去的项目有的是做的太大，大了风险就大。对不对？所以我一直在想，我就说我们一定要化大为小，对吧？有些一个项目我分成五个，分拆成五个项目、十个项目，甚至对不对？因为小了的话，集团小的是背后的利益相关就可以来参与；太大了的话，就不好来参与。二是合作形式单一。郑玉年指出，目前的一带一路建设以国企和所在国中央政府的合作为主，容易使得当地社会和地方政府缺乏利益相关者之感，从而产生一些负面的看法。我们说多边主义，这个多边主义不仅是多个国家的多边主义，应当是让更多的 stakeholders， 更多的利益相关者来参与进来，这包括当地的中央政府、地方政府、当地的社会组织，是吧？当地的甚至老百姓，这样就行。如果是当地的政府看到了，哎，我又税收了，哎，我又能解决就业了，那他们肯定支持还是非常好的一个项目嘛，对吧？